国建筑师恩斯特·博施曼 Ernst Borschmann 1873-1949，于1906-1909年穿越中国12个省区，对中国建筑进行考察，拍摄了大量佛教文化照片，涉及许多省区，记录100年前中国各地的佛教文化的建筑风景，拍下了数千张古代皇家建筑、宗教建筑和代表各地风情的民居等极其珍贵的照片。面对中国独特的文明，这个西方人大为震颤，惊叹中国艺术的伟大。而通过他们的视野与拍摄的照片，我们可窥见100年前中国的佛教建筑与风俗样貌。我们要感谢这位德国人给我们留下这么珍贵的影像资料。百施曼回国后，他根据这次考察所获资料，连续出版了至少6部论述中国建筑的专著。由于历史变迁，百施曼的这些论著已成为后人无法逾越的中国古建筑史及佛教风俗领域的里程碑。博施曼发现，中国人认为太阳为生命之创造者，此点表现于所有房屋、宫殿、城市之位置上，其中轴线皆指向南方，即正午太阳之方向。此种建筑观念对于生活外部形式产生决定性影响，就连最小家庭中，主人亦会于门口迎接客人，然后陪同其沿建筑中轴线行至轴线顶端之客厅内，然后坐于客人旁交谈时，宾主皆面朝南方。令人印象最深刻之中，轴线设置于北京，京师内外两城皆被一南北向中轴线一分为二，位于此中轴线顶端之皇城亦坐落于眉山脚下。龙座上，皇帝可以朝南远眺辽阔之帝国，从而君临天下。皇帝生日或过年时，文武官员及天下百姓汇聚集于各个城市或村庄之寺庙中，向皇帝所在之方向顶礼膜拜。他们行3跪9叩大礼时，皆面朝北方，以便能朝向天子这面太阳的镜子。博施曼对中国古建筑重要分支宝塔建筑亦情有独钟。他认为，塔虽起源于印度，但经历一种真正中国式发展，成为中国人对于完美风景不可分割之组成部分的一种阐释。然而诸多方面，尽管中国精神已使其丰富，作为外来因素，塔变得更加深奥，并且使塔与人之关系变得更加密切。中国人喜欢贴近地面，而地面正是其深沉艺术气质之源泉。而此方面，西方人热衷于高耸入云之大教堂与皇宫，中国人正好相反。照片涉及许多省区，记录100年前中国各地的建筑风景。我们要感谢这位德国人给我们留下这么珍贵的影像资料，看看那100多年前的建筑，雕梁画栋、木雕石雕，这些都是我国建筑的特色。而现在我们却丢失了我们这些值得骄傲的特色。Thank you.
Thank you.